共聊海洋音乐季热热闹闹已经登场开唱了哦。可是呢，我们看到这个议员李婉玉呢，本来还不是都准备好了，都已经要到那儿上台了，结果后来吃了个闭门羹啊，顿时很糗。不过说真的，他也连续两天是博到了版面了啦哈。这个问题，我想这个我们的立委吴育生委员是比较了解，因为你就是来自于新北市啊，你跟我们来谈一下这是怎么回事呢？哈，他不能上台。我跟你报告哈，不让政治人物上台是苏贞昌县长立下的规矩。11年前苏贞昌就担任新北市的市长，开始办共聊海洋音乐节，开始。一直到周锡玮担任县长，全部11年来没有一个政治人物可以上去，而且连开场的时候就有苏贞昌或周锡玮县长，他们可以上去颁奖一下，然后喊一下我们共聊海洋音乐开始，就这样开始了。他连致辞都不致辞所以因为他的这个音乐节追求的是独立、叛逆、自由、呐喊、年轻、热情，诉求就是我引述当年苏贞的话，只有音乐没有政治，只有音乐没有蓝绿。所以到目前为止，而且最好笑，去年蔡英文五都选举的时候，蔡英文也去了，但蔡英文也乖乖的在台下，不敢要求上台。所以连蔡英文主席去年五都选举选我们新北市的市长，他到了现场，他不敢要求上台。今天你民进党籍的李婉玉凭什么要求上台？所以我的好朋友陈明义陈议员，他说他昨天也在现场。他就说李婉玉要求上台，那我们一大堆国民党议员也在台下，那大家都上台，那整个都乱掉了，整个蓝绿造成了污染的共聊的海洋音乐节，这是绝对很不应该的一件事情。他可能是不是搞不清楚状况？对，所以现在连民进党籍的私言私下都在抱怨说啊，他怎么去跟冲击康了啊？民进党最近代志不是做这啊，何必冲击康波台波级啊？何必呢？所以朱立伦市长的逻辑清清楚楚，谨守分寸，从苏贞昌县长到周锡玮县长，坚守的就是没有政治，只有音乐。所以不分蓝绿，其实大家都谨守那个规矩，所以他可能真的是弄不清楚状况了哈。然后不过说真的，他还真的博取到版面了，对不对？好，我们看到的郑瑞这个，我不知道洪威要不要回应一下。其实我觉得吴委员你讲那么多都不重要，真的他都已经博到版面，而且我觉得他里面应该穿比基尼嘛，那以后就以后就有一个只有穿着比基尼的政治人物才能够上台，所以蔡英文如果要上去，也要穿着比基尼。我觉得这简单的想法。李婉玉不在过，他会穿了。对。他应该是可以穿在他那件洋装，要呐喊，要青春嘛。他的衣服你就知道，他是打算上了台以后可能把洋装给脱掉，就是穿比基尼的。对，而且他过去都有参加。我觉得不太算是不了解状况了，因为我觉得他会认为那是给他非常棒的舞台，因为他觉得他所有的优点都可以在那个舞台上面穿着比基尼展现出来。是，好，来，观众朋友，我们要来看看，待会呢，在下午的4点整点新闻当中，我们还有哪一些重点的内容呢？接下来请我们的主播吴一杰来跟观众朋友来做预告，一杰，谢谢玉琪。